挣价挣赚的才是自己的。哦，所以一家店你想说要花多久时间回收？好，比如说我投入了400多万，你觉得每个月至少可以赚多少钱？开一家店50万，啊，50万是很理想的。可能一开始，可到最后，因为开店一定是这样子，啊，那个图形跟你以前画的不一样。啊，一开始可能有开始这样子，啊，然后呢，慢慢的就这样子平稳，啊，到时候有点下滑，啊，跟这个路线是完全不一样的。啊，因为刚开始，啊，就是人家会尝鲜嘛，万一一个新的产品，啊，说，啊，那到时候会有个稳定的客户，啊，但是呢，它起步下滑，啊，到最后呢，为什么会再下滑？因为市场是会有竞争的，会有其他的竞争对手出现，所以有可能会面临的这样一个市场危机。那时候我想说，哇，如果一个月可以赚个20万，也算不错吧，20万。但是你投入400万，你要花多久才把它还得完？可能要花2年才把它回收哎。但是你要确保每个月都能够赚20万，我没有发生那个意外。但是我发现，并不是那么的如预期，因为一定有淡季旺季。哦，但比如说像过年是非常好，哦，就情人节或是一些母亲节，生意很好。但是呢，好像开学的时候，哦，比如说过年后要开学，寒假后开学，暑假过后要开学，因为人家缴学费，所以会变成淡季了。所以每次都会起起伏伏。所以开店并不是想象的容易。包括我开店，我也是认识很多的老板，有那种台湾就是服饰店已经有100多间的一个老板。其实他也是店开关关，不是保证每家店都赚钱，可能有些赚，有些赔，但是就是取得一个平衡。那靠一个大的量去，每个可能抓一个比较薄的利润。这个就是传统事业做生意。所以我那时候去中立的时候，哇，很有感触。为什么？因为我看到那个办公室，我不晓得中立的租金多少，但是我敢保证绝对不会比我店面来的贵。但是你看那么大的一个办公室。那你看，如果我一个月以前一个月做100多万的业绩，其实已经算不错了，每个一天3万4万块。但是呢，Reway 的话，你看如果可能10几单，如果一天10几单，就超越我一个月的业绩嘞，很恐怖。所以我想说，哇，我以前做的是好像很辛苦，但是好像没有什么赚到钱，感觉好像哇，你是一个老板，听起来不错。可是背后的辛酸，可能我们自己知道。这个就是当老板的一个要去面临的问题。所以那时候呢，我去台中的时候，当然就是去台中会场的时候，我在想说我要表达什么，我就想到我开店的一些状况。所以我那时候就分享，我说呢，开店呢让我学到很多东西，但是呢也付出很大的代价。但是我就所谓代价，就是比如说每天一开门就是要面临高额的租金，库存压力、人事的成本，还有市场的一些变化。那后来呢，在4年多前，我接触了这公司，我经营一段时间，我发现到，我这么辛苦的开4家店，然后呢产品500-600种，那竟然比不过我在Reway经营的3家店，3家店拿到3个职务权，但是公司却只有1个产品。所以我那时候很有感慨的就讲了一些话。我就说呢，辣椒如果会辣的话，这样1颗就够，对不对？然后呢，1万个原子弹呢，1万颗子弹也比不过1颗原子弹。产品真的不用多，如果你能找到一个对的产品，就可以改变世界。我那时候就突然有这样的想法。这个就是我以我的经验跟各位分享说，很多的生意人他们并不是想象的一定都但有的很赚钱的。但是我们要看生意的模式有很多种。那今天Reway这事业，坦白讲，是不是轻松多了？因为对我们来说是没有任何的风险。你看我当初一家店投入了400多万，如果400多万来买科技也可以买几套，50套对不对？直接就上孔雀了，没有那么快，没有容易。但是呢，你看开家店要付这么大代价，但是你看我们参加Reway，我们讲一套8580，你花个8万多来创业，觉得值不值得？8万多你外面开个槟榔摊，开一家小店都不止这样钱，几十万走掉了吧？但是你8万多，它是一个实质的对价一个产品，所以它是一个投资，但是它这个产品，这产品已经是帮助自己健康的，所以也是零风险的。等于说我加入了Reway之后，我买产品就是会员，它是会员它的一个权利，我可以去分享这个资讯。当我分享的时候，相对的有它的报酬，但是有没有什么风险？怎么想？
要请员工，不用了，我们不用花钱请员工，但是那么多的行政人员还有业务经理来帮我服务，需不需要租这个教室这个公司？不需要，完全不用，却有办法做一个生意，而这生意的效果效益，各位无法想象。像我们前几天上礼拜我要把一个人卖掉，我们跟那个总裁吃饭，我在等着，等的时候就跟一个孔雀比对来分享，我就看，因为我看到每个人组织的状况，哇，这个月不错这个月应该7位数没有问题然后看一看就跟我讲说，应该差不多已经有，那时候才21号，离这个月底还有10天，但是却已经有这样7位数的收入了，但是那个领袖做多久？花1年的时间，花1年的时间，而且他是一个就是很朴实的，讲话小声的，讲话小声，而且就是感觉就是一个邻家小女孩这样子，却有办法。为什么讲邻家小女孩想到我官员的？另外一个，就是却有办法有这样的收入，花了1年的时间，各位觉得值得吗？你当初只有投入这样的8万多而已，却有办法有这样的收获。那当然，其实我前几天我去中立的时候，我们分享，我觉得有一天很好玩因为我们在那时候就跟欢迎邱大哥就中立找个地方就吃东西，吃晚餐，要一起吃晚餐。然后呢，我就后来跟他们讲说，你看我们这些大家觉得应该是大领袖对不对？我们4个人吃花了多少钱？275块，有没有很省？重点是我付钱的275块，我请大家吃吃什么鱼丸但是你看，我们就想过其实，在 Reway， 当然我们可以做到非常应该说，我们这样的比例到底到最后可以做到什么程度？比如说我们做了4年之后就是像我这样做4年之后，如果有办法想象一下每天你们的一个收入可以呢，就像一般的公司的高阶经理人1个月的收入甚至还比他更多甚至呢是像总经理级以上的这样的收入你1天就可以完成。各位会不会很向往这种生活？向往对不对？那就好好做Reway真的做了几年，有可能就有这样的收入，因为这已经证实是可以发生的。但是投入多少的资金呢？因为当初其实我投入了2套，因为我自己买1套，我们买1套，给妈妈吃，买2套，那时候是只买2套，但是你看现在它的投报率是几10倍、几百倍，很难去想象。但是当初如果没有做一个正确决定的时候，现在是什么都没有，对不对？但是那时候是有冲动的，买东西有时候是要冲动的，没有想太多。后来卡刷的时候才说，哇，我怎么那么大胆？就平白无故就花了10几万，就买一些保健品，但是后来觉得这样值得，但是我也觉得说，它很快就回收了。我记得做1个月、2个月，其实就回收回来，我想说，还蛮容易的，只要我们很真诚去分享，那这个钱就很快就回来就没有风险。那至少我吃那个东西感觉是有钱的，这个就是我们值得投入的地方。那但其实 Reway 会成功，已经不是虚幻的，因为太多人已经证实是成功的。我们看国外，那么多人成功，那国外很多人认为是国外，过去我也认为不是国外，觉得说那是国外成功的。但是我在想说，假如都像他们一样多好，但是现在已经发生在台湾了，因为有太多的领袖有非常高的收入，有的呢虽然不是动物园他们收入也有7位数，只是他们两边的，他们就是比较静静的数钞票而已，但是其实有很多这样的人，我大家都知道，他们都收入非常高，但是其实因为真正在台湾运作就这2年时间，因为这个办公室我记得在前年4月13号开始正式启动这个地方那时候我们才几个人而已训练是没有人来的，自己在给自己训练而已，所以他花了2年的时间，可以打造这个团队出来，很不简单，2年的时间，所以你看，我觉得现在的速度越来越快，过去我们可能要花个3年4年才有办法达到的，都发现现在的人花的1年的时间，我就超越我们很多了，因为可能我这样算一算，我要做3年的时间，
比我们那时候，现在好像只要1年就做到我们当初的水准，而且速度又更快，甚至有可能随时会被超越哦。我可能被超越，我看到每个人都非常积极，非常恐怖，恐怖到我真的真的无法接受，竟然有人这么积极，比我还积极，但是这是他们每个人要看的时候，他想要，那当然，其实在座每个人都有机会，原因什么？这市场非常大，大到什么程度呢？比如说，各位觉得我们这产品10个人当中有几个会有可能使用这产品？有可能10个人当中，各位觉得？高铁台有数，10个人当中，你觉得有多少人可以吃？2个人，2个人等于是20%，哇，这相当高哎。5个人就1个人有可能吃1耶，但是有没有可能发生？有，对不对？好，那我们不要那么高，我们100个人2个人吃好不好？有没有可能？你找100个人有没有可能2个人吃？有，对不对？不要太多了。100个人当中有没有1个人吃1人？有，对不对？你谈100个人，如果我们谈不中1个人的话，你真的可以放弃这个事业，表示你真的不适合。你找更多好的打工就好了。100个人找1个人的话，那我们来看看它的效益是什么？1%。好，我们扣掉那些真的还不会吞不屁的人。但有些小孩子也在吃啦，但是有的就是想说还没有这个需求的。我们说台湾人口2000万，好了，2000万。好，1%的话是多少人？20万。好，20万个人，我们1套多少？算出来，16，数学不很好，因为不是念普通大学毕业。好，这个数字是多少？20、百、千、万、10万、100万、10万、亿、10亿、100亿、170亿。市场如果只有1%哦，100个人有1个人吃本地的话，就可以创造170几亿的营业额。但是这个是半年的营业额，所以这吃半年的100。所以如果1年的话，它是2，就是342，哇，340亿的营业额，有没有很恐怖？有。多少人吃啊？1%而已，1%的市场。所以我们常讲 ，Vivo 现在1年做到300亿，因为我们要挑战全球10大的话，其实就是我们1年做300亿，就是10亿美金，其实我们就差不多全球10大。所以你看我们现在其实已经算是差不多10大的一个公司。但是你想哇，这么难吗？没有，在台湾，光台湾也有办法做到全球10大。就是只要做1%的市场，1%就这样1%。那如果真的搞不好，又多了那么1%、2%的话，再乘以200，700多亿，很恐怖的数字。那重点是这么庞大的业绩，跟我们有没有关系？有关系吗？一定有关系的。只要你看懂的话，一定有关系。所以不要错过了这么好的机会，因为我们总裁说，台湾的业绩可能是会跳10倍。那天总裁讲，有一间公司1年的业绩大概是20亿嘛。如果我们现在是将近20亿的话，我们有10倍以上的成长空间。所以光台湾其实就有办法去做出这个业绩了，只是时间的问题。那你看，1年有300多亿的业绩，等于公司1年可能要拨200亿的奖金，在台湾给所有的经营的人，给200亿。那再祝各位，我们就一起把这个市场好好的来学一下。当然，其实我只要拿一点点就好，一点点，因为封顶就拿1点点，就这个我够用就好，但是我希望你们可以得到更多，因为你们是真的想要的。如果这个市场真的那么大，那我们就好好的研究一下怎么把这个市场打下来，对不对？因为这个是一定会发生的。因为我发现速度越来越快，以我们这种发展的速度，还有我们的那种策略方法，确实是有可能发生的，而且有可能就超越新加坡、马来西亚，因为他们再怎么发展，华人人口就这样子，
是一倍嘛，有可能，甚至更超越，更多都可能，因为我们有人偷偷在发展对岸的市场，对岸的市场那更不用说，你看这么多人口，随便可能一个地方爆一爆，就可能就有很庞大的业绩，所以这市场坦白讲真的做不完，但是你只要愿意花个2、3年，看懂这事业，好好的来配合。跟随这样的组织这个系统化，确有可能是发生的，会发生的。但是我们不需要花太多的时间，因为这个是一个选择的问题，选择，就是我上次有分享过，我看了一个新闻报道，很不平衡。我看到那个职棒选手那个陈伟英，他怎么收入那么高？他的年薪5年可以有6亿多的这样的薪水，平均1年是1亿多的。年薪，他的薪水呢是所有台湾职棒的球员加起来还更多，还更多。那如果你是那个打棒球的，那很不平衡。原来年薪100万、200万就觉得很平衡，人家年薪是上亿的，但是为什么结果不一样？可能他可能就是投球比较好一点点而已。但是重点不是技术性的问题，而是他选择去一个大联盟的舞台。那这舞台呢是全世界都在看的舞台，那台湾只有台湾在看，毕竟那个身价是不一样的。所以今天平台也是，我们可以选择平台，因为选择是在可能嘛，我们可以找到一间很普通公司，来做，对不对？可能每个月多了1、2万块，你努力你做得到，但是可能再怎么努力，就是多那一点点钱而已，很辛苦。尤其是很多在做什么通路产品的，产品一大堆，可能每个都赚了一点点，其实那个做得很辛苦。我发现很多人只是希望多一些买菜钱而已。但是在微贵，这个就像大联盟一样的，来这边使用办法创造高收入。但是高收入呢，原因是因为我们产品的属性，本来就是要配高价位，但是这高价位是市场上很多人需求的产品，都很喜欢的产品，他们愿意来使用，愿意尝试的。过去开台数，人家想着哇，那个应该是有钱人才有办法使用的。今天任何一个很平凡人，他都有办法去享受到这个所谓的细胞疗法，就这么简单。那这个是不是让很多人多一个机会，找到一个他们过去可能没有办法去使用，可是它是一个很便利的方式，达到保健青春的效果。所以这个是一个我们知道未来是很看好的不可限量的，但是在于这个选择，你怎么去选择的平衡？当然公司也很重要，然后环境很重要，还有领导很重要。种种的条件具足之后，你的事业会发展很快。那当然，当选择之后，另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这是我觉得去养大会，我听到菲律宾那个飞马领队分享的，他说选择比努力还重要。他后来提到一句，坚持比选择更重要。所以当你选择的时候，你是不是有坚持？这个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很多人说哇，我选择微贵，结果呢，他只是每天在做梦而已，他并没有真的付出行动。他知道微贵可以做，可是他从来没有想说踏出那一步，甚至他只是在那边观望而已。看着周遭人一个一个成功，一个一个赚到钱，可是还在停在原地。因为他的行动力是不够的。另外呢，他的坚持也是不够的。所以坚持就是，当你相信一件事情之后，你就会完完全全彻底的去执行。这个就是坚持。所以我发现这10年呢是真的是坚持很难的。就是可能前面会有点辛苦，因为万事起头难嘛。可到某个阶段的时候，你就去感受它那个甜美的果实。再过一阵子你会发现，它的效益。所以我们常讲这是一个倍增的市场，对不对？对。但是我觉得目前我看微微已经不是倍增的市场，是什么市场呢？是暴增的市场。暴增，因为有可能它的成长就在一瞬间就引爆。因为大家都知道这产品好的时候，可能大家会跟着这个潮流来使用这产品，这可能变成暴增的。它不是1、2、4、8这样成长，可能突然就翻100倍、1000倍都有可能。那当然在于我们让多少人懂得这个讯息。所以我发现最近也是因为我觉得我们的运作模式是可以很灵活的。像上个礼拜就是其实我上礼拜就有去2场演讲，一个是狮子会，一个是福伦社。各位想看看，我们这个产品，这样的 OTP 有
有办法在福人社40会这样的演讲，那表示我们的内容应该是还不错的，而且是都是主动来邀约我们去讲这东西，那你看这些族群的人，其实他们对这东西接受度是很高的，我只要分享完，其实很多人都很好奇，这东西怎么吃，那可以怎样，他们会很好奇，表示说他们这族群对这产品是非常有兴趣的，非常有兴趣的，所以这市场一定是有，只不过我们如何找到这族群，但不是说我们只可以满足这个族群因为发现其实吃补贴的人，其他的族群是分布的非常广，有人说有些人没有钱不能吃产品，我记得在去年就是一个女生，一个大姐，大概快60岁，她是一个计程车司机，她在去年就买了3套补贴了，其实她经济状况并不是很好，因为她有糖尿病，她吃了之后呢，年轻人快20岁，变得很漂亮，大概就是认定这产品之后，如果对自己健康好的话，她是不是会想办法去努力工作，去买这产品，甚至她去介绍一些朋友吃，自己吃甜一点，所以这个就是你要去设限说，你是哪个族群要不要吃？因为这东西是可以让每个人都可以吃的，当你发现到我们的方向，可以做的很多，比如说很多保健的市场，保健市场是我们第一个市场，对不对？那第一个市场就是美容，美容市场，美容就是女生爱漂亮，你会发现现在我们有一些团体，一些我们的会员，就是以美容这出发点在卖的，在卖的，那这个是一个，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有趣的，你看女生，当他们在讨论，台湾出东西，皮肤更美更漂亮，改善什么之后，那种兴奋感其实是很容易去引起共鸣的，这时候就会在你的团体同侪之间就会这样的效益就会扩散出去，所以美容市场是一个非常大市场，不需要涂抹抹，你只要吃2个可乐就有办法达到美容的功能，像我以前我也会买那个男士，因为自己做保养品。冬天会擦那个乳液，但是我现在都没在擦，到了冬天也不会干。各位如果吃保健发现，冬天真的也不需要乳液，不需要涂太多，皮肤也是非常好。这吃保健就有办法达到这效果，所以这美容功能是一个非常大的。当然有人说连医美的市场，尤其是我们前阵子常有邀约去跟医美的老板谈这东西，他发现说这东西好像不错，所以医美就是。有些女生她们可能说想要拉提，想要更快速拉提，或是什么除斑什么这些有东西的，但是呢，吃可替的时候却有这个效果，那是不是连医美的那些老板都岌岌可危了？也不需要，因为有些医美你花了几10万之后，如果1年没有做，就垮下来，然后又重新再打造一次，那个费用很高的，因为它不是真正的从内部去那个。当然由我们自己的干细胞去运作，让自己的脸部恢复这种弹性活力是最理想的。所以医美的市场也是很好的市场。那最近我会发现一个市场，这个偷偷跟各位分享，这个市场很好，因为有听到太多见证，就是宠物的市场，宠物市场，太多，你有养宠物？有市场，有见证吗？太棒！你看，每个狗、每个宠物吃饱这些都有见证。因为那时候我去澎湖的时候，第一次就那天去，那天马公市长都有在，然后呢，就一个民意代表，他就那时候是主持，后来他上去见证，就在播，他养一只黑狗，本来已经抽搐了，而且他几分钟就抖一下，快死掉了，建议大家知道，但后来吃合体的时候，完全就恢复正常，而且活蹦乱跳，就是很棒的见证，然后就因为这样狗的关系，就非常认定这产品。然后最近又听到有什么有那种狗中风的一样，谁狗中风头歪掉，然后又还有什么皮肤病的，什么眼睛本来要挖掉那个，几乎那个狗的版面占的比人还多，因为大家很关心宠，狗疗效可以讲，狗疗效可以讲，不是人能不能讲疗效？狗可能有效，对狗有效。所以你看，连宠物都有那种不错的见证。所以看，我发现很多那种爱狗人士，他们本身是单身，他会把狗当做自己的生命，他觉得狗比自己的小孩重要。那时候当他们身体状况的时候，他们有一个更好的选择，可以去拿自己的。而且听说呢，他们宠物这狗呢，就是闻到的时候，他们很兴奋，他们很有灵性，他知道这是好东西，
我都知道好东西。如果你们还不知道这是好东西的话，你们就连什么都不如。当然，大家都懂得土地也是好的，所以你们才是万物之灵，对不对？好，所以你看，我们要懂得然后的产品，这个已经不仅是动物界，连我们人，连仙界都已经印证这产品的好，因为太多的屠杀，很多的各个宗教的人都感觉到这东西也是来帮助人的，因为这是很棒的一点。所以你看我们这个产品真的很好，尤其是我们最近就添加一个铁皮石，最近我们看到网络，中国不是有什么一个电视，那剧名叫做什么？就是在讲这铁皮石，听说铁皮石是当初秦始皇在寻找的仙丹就是铁皮石，然后就是以前很多的皇帝，像武则天也是吃这个，后来就活得非常长寿。所以铁皮石这么好的东西，竟然就加在我们里面，这个真的，我们有这么强的产品，真的不知道是几辈子修来的，对不对？有这产品自己吃的健康，又可以帮助很多的健康，又可以赚钱，这个事业好不好做？好做，对不对？就是往哪走，就是单纯的，不要太多自己的想法，就跟着这样做。那当然很多我们分享，有时候真的不用思考太多，就是很单纯的。因为很多人想说好像在卖东西，怕被人家拒绝，怕被人家认为在赚人家钱等等。其实很多的想法都是多余的。因为其实我们只是做对的事情，对不对？你看，像我们有一个最近刚加入的会员，他本身是一个公务员退休的，很会分享。可是他就想到说，当他卖产品，想卖产品的时候，就开始有障碍的。对，那时候我就告诉他，我说今天你告诉他，如果人家要买，难道你要免费送给他吗？对不对？每个产品一定有它的价格。你虽然没有做过生意，可是你要去习惯它，很多只是习惯。包括我们说在谈配置的时候是很习惯的，签单也是变成很习惯的。有些人在签单的时候是就是心里面就七上八下的。其实很多就是把它养成一个习惯之后，很顺手的就完成很多的这样的案例。实际是很简单的，但是就是要去突破自己的一些界限和障碍，就可以了。所以我们今天看到的这市场，非常大，对不对？你们开始流口水，这么大市场，我们其实真的不一定说每个人一定要一个月多个就是好几百万，要几十万，然后这样借这样过好的生活，在律会是可以的，是可以的。当然我们不用想说全台湾人都来做律会，也不可能的。这样子的话，当然就是80-20法则，对不对？一定有些是消费者，那有些是经营者。但是当我们知道这产品是一个商机，我们自己定位成是一个经营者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确实就可以做到有这样的收入。那有些其实他们是一个很好的客户，忠诚的消费者，无所谓，他们就持续的吃，那就照顾家里健康就好了。所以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一些经验，因为其实有时候我们跟他谈的时候，我们发现，当提到这种8万多的时候，很多人会价格卡住的。但是如果我们用一个生意的角度来谈，因为如果可以用生意模式跟他谈的时候，他们是可以接受的。因为8万多，这个持续健康，又一个不错的事业，而这个事业就是当努力一段时间之后，它的回报是相当可观的。这个就是我们可以给客户的承诺跟信心，让他们愿意更进一步的来了解，然后来跟我们一起来配合。所以我希望每个人看懂这事业之后，你们可以去思考怎么去分享。因为我今天分享这些，你们可以自己消化一下。当你跟他谈的时候，如何让这些人更容易的去接受我们？当然这种模式是很特别的，因为我们发现在立位，直销的浓厚没有那么好，但本质还是直销。但是其实我们只是分享一个好的讯息而已，而且一个产品是相对的是很单纯的，不需要很复杂，而且人人都非常好。尤其是你看到莉莉姐，对，你看像一个菩萨一样，谆谆教诲。邱大哥，但他自己都讲，他以前是做那个自贡那个叫什么教诲师啊，教诲师。所以在座各位呢，今天真的有
些话，尤其收入很多，就是我们要痛改前非，不要再这样子懒惰下去。好，那当然希望说大家在6月都能成功。然后我们6月份在周年庆，大家都在挑战一些。我们常看那个接龙是在报名那个参会的接龙，对不对？我看到有的团队是接龙是接近完成一星的，哇，已经30-40个完成一星的，就在这个月当中，一个团队，他们在接龙一星的，好像挑战要包2台飞机去，但其实我们台湾是一起的，希望我们真的能够这几个月来完成目标，邀请更多人来去参加一个8周年庆，你去的时候会非常兴奋，因为今天我们去待就像去开一门生意一样，看这样的生意到底会做。那通常去的时候呢，哇，你的信心会加倍、会翻倍的，你会更有动力，更有一些画面，因为其实我们很多人做Re-Wave做很成功，是因为他有办法讲出很多的故事的画面，那很多的画面是你要去参与的，比如说你去参加我们的大会，才知道说，哇，参加那种感觉怎样，那个舞台怎样，那如果没有去过的时候，你可能要去讲出那个感觉，那或许就是这些故事、这些经历，可以去感动周遭的很多的朋友，包括这次公司说包机，包机是很兴奋的，都有包过机吗？没有，没有，包机两个人就是包飞机，就是很少公司愿意包机的，但是Re-Wave这是包飞机的，要包飞机，因为过去我曾经参与包机过，就是从新加坡到印尼去做2台飞机。那听说现在很多的成功的一些领导人，那些大领袖，当初就是在那2台飞机里面，因为他们就一直在讲这个故事，因为很少的公司老板愿意包机来做一个表扬，那Re-Wave做到了。那这个故事要讲10年、20年都可以讲，因为我参与其中，所以各位呢，想尽办法，去搭乘那个飞机，我们一起一起去新加坡，那包机的感觉，行不像我们包一台游览车一样，因为自己的都是自己的人，可以在上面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就等于这个飞机被我们挟持了，我们想做什么事都可以，但不要做些危险的动作就好。但试试看，特别的经历，所以这个目标，我希望大家都能够一同来完成。那最后呢，就祝大家正在Re-Wave找到健康跟财富。那这个部分我们一起来把它完成。谢谢各位。